前台北市长郝龙斌九月一号特地到基隆暖暖区力挺市长谢国梁，更专程到地内远远路上享用也力推著名的蜀风小吃餐馆的四川菜跟南北小吃，老板更特地准备不外卖正宗四川口味的红油抄手，以及第一名招牌菜豆瓣鱼，款待郝龙斌、谢国梁和市议员连恩典、曾纪言及郭美秀，前立委徐少平和前市议员陈江山等人一起尝鲜称赞。谢谢。谢国梁和郝龙斌等人更特地到当地信仰中心陈福宫，和立委林佩祥、市议员连恩典、曾纪言、郑凯琳、郭美秀等人会合，受到支持民众和暖暖区里长们热情的加油打气。那我们可以，最高票。郝龙斌和谢国梁都强调，东岸商场产权争议，更精准一点的说法，司法已经判给市政府五连胜，根本没有罢免的正当性，呼吁大家十月十三号一定要出来投下不同意罢免票。基隆市政府已经五连胜了，从我们基隆地院判决驳回所有对照的一个诉求，到财政部认定我们的招商合法，到基隆地检署起诉大日企业，都在在的证明，从去年到今年，我们基隆市政府是依法行政，而且是所作为之有根据。我再一次的跟大家报告，之所以没有办法在去年底跟大日公司进行续约，就是因为大日公司在2022年的下半年已经被侦查，负责人被收押，而且已经认罪。在这样的情况下，基隆市政府是没有办法跟一个这样子已经发生了弊案的企业来进行续约，所以这个也导致了今年初的一个风暴，甚至酿成国梁罢免案的主因。而且今天不止罢免谢国梁这件事情啊，没有正当性，更重要的是这样一个好市长，我们是不是要全力的捍卫他，用不同意票肯定他？你们说对不对？对。这次罢免其实还有另外一层更深层的意义。谢国梁做得这么好，而且民众这么支持他，不止民进党是为了要护财团，所以要来罢免他，更重要的是，因为民进党现在在国会没有过半，他们想将来对于立委的罢免，他们行使透过国会罢免，然后来改变国会不过半的这个事实。那谢国梁被他们拿来做热身的一个举动。一群人更专程上陈福宫二楼参拜主神妈祖，祈求国泰民安、风调雨顺，也祈求神明保佑市长谢国梁面对恶意的罢免，恭请慈母挺善良。三鞠躬，双手合十，感恩再感恩。另外，虽然民众党主席也是前台北市长柯文哲深陷司法风波，但是柯文哲前一任的前台北市长郝龙斌和市长谢国梁都强调，国民党和民众党会继续蓝白合作。会不会觉得说柯文哲过去对您说过的话，如今都像回力镖一样？我想，现在大家都用他过去讲过的话来检验他。他说过我什么都不重要，可是我觉得就是这件事情啊，就是我当初捍卫金华城市民权益这件事情，然后现在证明这是我一个光荣的印记。在这里我要特别强调，谢国梁市长捍卫东岸商场这件事情，这也是民进党虽然在污蔑他、攻击他，法院给他肯定，这也是谢国梁捍卫市民财产很重要的光荣印记。我想就是所有的政治人物啊，你千万不可以戴上权力跟诱惑金权的魔戒。为什么今天站在这里肯定谢国梁，就是因为我很清楚他抵挡了所有的诱惑，他坚持他的理念，
那凡我讲过，凡走过的必留下痕迹，而且苍天饶过谁，我想个人造业个人担了，这件事情是很清楚的。希望我们的柯主席能够极力捍卫自己的清白，啊，并且跟昨天的赵少康董事长，还有我们的很多国民党的前辈一样，我们仍然希望在野的政党可以继续的合作。我觉得啊，在野一定要合作，所以国民党跟民众党一定要合作，尤其在野如果不合作，国会不过半，啊，对于民进党的监督制衡就会有问题。记者吴俊松、许玉龙采访报道。